Hello， 各位，欢迎回来。上一集中，多蒙喝下了和尚的昏睡绿茶，被带回了宇宙殖民地。这段是动画主倒叙，以多蒙经历幻觉的方式给观众介绍前因后果，讲的是多蒙参加第13届武斗会前发生的事情。多蒙从昏迷中醒来，第一眼看到的就是哥哥金鳄，很是高兴。这个时候啊，他刚修行回来，与阔别10年的家人重逢，滔滔不绝地与家人分享自己取得的成就。现在已经是殖民地格斗技的霸主，红星之王，师承5天王之手的东方不败。多蒙与家人热络地交流着，雷音却笑不出来。在他看来，多蒙就是一个人在面对空气自言自语。曾经那么温馨的家庭，如今只剩下一片破败的光景。雷音看不下去，跑出了多蒙的家，与父亲争论起来。可以看到，多蒙的家跟雷音的家非常接近，就是几步路的距离。多蒙父亲跟雷音父亲也是故交。雷音的父亲与日本政府要确认多蒙有没有跟哥哥对决的觉悟，才用幻觉重现过去的场景。吃完饭后，父亲带多蒙参观了刚制造完成的救急高达。这个怪异的高达拥有超乎常理的神奇力量。然而下一秒，日本军方就冲进了机库，指责多蒙父亲和哥哥制造高达是叛国行为，说他们打算利用高达破坏现在的和平局面。多蒙父亲一脸懵逼，这说的什么胡话？谁知多蒙哥哥却笑了，开始自爆，承认自己的罪行。没错，我就是反叛，我就是要用高达的力量统治世界，用救急高达袭击了日本军方。多蒙妈妈劝哥哥不要走上歪路，意外遭到了军方枪杀，让多蒙惊呆了。看到母亲惨死在面前，哥哥依旧无动于衷，坐上救急高达离开现场。前面不是有多蒙接子弹的镜头吗？这里怎么会接不住？说明这段幻觉是假的，真相是多蒙根本不在现场，是日本军方为了操纵多蒙，给多蒙植入仇恨所伪造的假记忆。多蒙是事情发生后才回到家的。日本政府将多蒙父亲处以冷冻之刑，要求多蒙参加武斗大赛，找到逃往地球的救急高达，这样才有可能赦免他的父亲。为了强调救急高达的坏印象，把救急高达的名字变成了恶魔高达，听上去更邪恶。恶魔高达拥有自我再生、自我增值、自我进化的能力，不知道跟 ELS 打起来哪边会赢呢？在场的日本政府官员、军方、科学家、商人都各怀鬼胎。为了测试多蒙，官员制造出哥哥的幻觉，让他们厮杀。多蒙念在兄弟情谊，还是无法对哥哥刀剑相向。雷音为了帮助多蒙，用昏迷耳环弄晕了警卫，去驾驶太空舱。你永远不知道雷音身上有多少神奇道具。就在官员的机体准备对多蒙进行最后一击的刹那，雷音替多蒙挡下了假高达的一击，整个人飞出了太空。不过还好没事，要是女主在这里就挂了，未免太黑暗了。雷音的这一幕与母亲的死何其相似，这一切都是哥哥惹出来的祸。多蒙顿时怒火攻心，闪光高达爆甲发出金光，进入超级模式，在这个状态下才会完全发挥闪光高达的性能。多蒙使出闪光掌心剑，将政府的机体打倒，并察觉到这都是幻觉，怒斥日本官员冇喺度搞搞震冇幫襯，反正我一定会打倒恶魔高达就完事了。随后跟雷音返回地球。多蒙的下一个对手是墨西哥的龙舌兰高达。说到龙舌兰，谁能抵御一个会波纹的龙舌兰姑娘呢？不过这部分剧情类似单元剧，跟主线无关，咱们就快速略过吧。多蒙先后击败龙舌兰高达和加拿大的法姆雷高达，来到英国。英国驾驶员是之前3度连冠的传奇英雄，法国佬在他手上也吃瘪了，因为英国佬过于鸡贼，违反比赛规定，趁着浓雾放出数台无人机进行正义的群殴，眼看就要把法国佬打败，英国佬宛如精神分裂般痛苦地退出战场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英国佬不甘心随着年龄增长逐渐被他人超越，磕起了精神强化剂，有点精分了。一个是渴求胜利不择手段的人格，另一个是伪光正的英雄人格，两个人格互相冲突。在跟多蒙战斗的时候同样作弊了，派出无人机消耗多蒙，自己躲在暗处放冷枪。多蒙接连砍翻数台无人机，逐渐体力不支，还好法国佬及时赶到，帮助多蒙清理杂兵，让多蒙去直面英国佬。这一段剧情还挺有内涵的，高达斗士和运动员一样，为国家赢了一次就被民众寄以厚望，不能输也输不起，必须一直维持英雄的形象。有这样的压力，英国佬会精分也属正常。英国佬同时扮演着多蒙半个导师的身份，一边跟多蒙战斗，还一边给多蒙讲大道理，最终还是正义人格略微战胜了邪恶人格，让多蒙击败自己。如果是现在的主角，估计会婆婆妈妈纠结半天，但是多蒙还真不客气，一发闪光掌直接打出，纠结地捏爆了英国约翰牛高达。战斗结束后的英国佬也扬尽了生命，不能履行跟妻子去火星的承诺。打完这场战斗，我们就去火星吧，妥妥的 Frank。夫人很明事理，没有责怪多蒙，
他早就做好了心理准备，并告诉多蒙和雷音，也许未来你们也会走上同样的道路，这就是战士的宿命。接着多蒙与蔡老弟又碰面了，一行人来到埃及，蔡老弟说自己看到了木乃伊，吓得屁滚尿流。多蒙作为坚定的唯物主义者，才不信这个鬼东西，带着蔡老弟去人家陵墓求证。埃及选手是第3届大赛的冠军，民众为了纪念他，给他修了一座宏伟的陵墓。到了墓室，多蒙才不管死者为大那一套，强行打开棺材，连蔡老弟都吐槽他这么做会遭报应的。打开棺材后，众人发现棺材里面竟然空无一物，这不是更可怕吗？说明死人又离奇复活了。这时油灯忽然熄灭，阴森诡谲的气氛蔓延开来。突然，埃及选手从墙里蹦出，并发起了决斗。少说废话，来打牌吧！多蒙通过殴打埃及选手，发现对方已经变成了机器人，于是带着蔡老弟转身就跑。雷音丢出一颗核爆手雷，把人家坟墓都夷为平地，绝了！这威力堪比高达。埃及选手对蔡老弟有很大的执念，因为他赢了第3届大赛的冠军后，在第4届被中国选手打败，而这个中国选手就是蔡老弟的爷爷。少林寺怎么可以结婚？这段属于制作组的失误了。设定上是中国少林寺，却用的日本和尚传统。日本和尚可以结婚，连寺庙也是私人产业。蔡老弟为了了结这段恩怨，使出10绝阵困住了埃及选手，然后放出龙焰。不少观众还吐槽，这花样比多蒙的闪光高达还多。看到胜负已分，多蒙最后还要过来抢个人头，因为他知道这个事情跟他哥哥有关。一提到恶魔高达，多蒙就跟打了鸡血一样，当场暴走，使出闪光剑，彻底消灭法老高达。多蒙捏碎了埃及选手的遗骸，回归基因粒子。对哥哥这种把纯粹的战士变成邪恶活死人的做法深感厌恶，更坚定了他打败哥哥的决心。雷音则为多蒙落泪。不管怎么说，兄弟相残是极大的悲哀。在下一集，非常帅气的尖塔高达登场，隶属土耳其。可是尖塔高达的驾驶员在1周前离奇发狂，对自己国家进行破坏。现在土耳其政府都派出军队来缉拿他。多蒙游走大街小巷，寻找尖塔高达驾驶员的踪迹。这时，雷音偶遇了大学同学赛伊特，赛伊特得了重病，晕倒在地。雷音出于医护人员的职责上前照看，这一幕恰好被多蒙看见。又到了白雪的季节，雷音和赛伊特在大学期间互有好感。就在2人准备正式交往的那天，发生了多蒙哥哥叛变的事件。接到父亲电话的雷音火速赶回了多蒙家，因此这段刚刚萌芽的爱情就被掐死了。赛伊特之所以会晕倒，是因为他感染了恶魔高达细胞，简称 DG 细胞，可以与有机物结合产生金属化，增强力量的同时也会变得好斗和残忍。叔叔我变得更强了。早期DG细胞还能治疗，后期就会完全被恶魔高达控制。赛伊特就是在跟恶魔高达战斗的时候战败被感染了，导致现在经常失去意识，不受控制地开高达破坏城市。赛伊特为了不伤害雷音，选择离开，坐上尖塔高达后被DG细胞控制。土耳其军方对他展开攻击，就跟刮痧一样。多蒙见状立刻召唤闪光高达，前面闪光高达藏在自由女神像，藏在冰面底下还可以接受，这次多蒙直接藏在喷水池。这就过分了啊！哪个国家的喷水池可以容纳一台高达？雷音的道具多蒙的高达藏一点是本部动画2大特色。多蒙上来就是一刀将尖塔高达的手臂斩下，不过得益于DG细胞的再生能力，尖塔高达进行了自我修复，紧接着就把多蒙干倒在地。雷音上前劝说，希望能唤醒赛伊特的理智，并跟赛伊特说出真相，曾经爱过。如果没有多蒙的话，雷音肯定会选择赛伊特。一时之间竟不知道谁绿了谁。在雷音的影响下，赛伊特勉强找回了理智。多蒙抓住机会准备反杀，雷音苦苦哀求多蒙不要这么做，多蒙不予理会，就是要打倒跟恶魔高达有关的存在。雷音无助的流泪，他没办法阻止多蒙，眼睁睁看着昔日的老相好被杀，还是十分难过的。好在多蒙只是嘴硬，只对赛伊特使用了净化，之后就把赛伊特送去了医院。雷音看起来相当高兴，好感度那是蹭蹭地往上升，感谢多蒙不杀之恩。多蒙也脸红了，还挺纯情。接着日本政府收到消息，说是恶魔高达在新宿出现，把多蒙派了过去。多蒙来到新宿后，发现这里一片狼藉，到底是发生了什么呢？没等多蒙和雷音摸清楚状况一堆死亡军团的杂兵机就包围了2人。多蒙和雷音仓促逃离包围圈，虽然有些发不合时宜，但是雷音这个姿势也太棒了吧！这就是超短裙的含金量啊！你晓不晓得？多蒙正要召唤出闪光高达作战，然而施法却被人强行打断。一个蒙面侠客出现在多蒙面前，此人正是多蒙的师傅，上一代的红星之王亚洲尊者东方不败。